接着先看看。我感觉线长的比短强，短的没法治。这个角度。接吗？你不用接，你当提起重量，哪边是哪边扔了。我给塞上可得。我1、2、3拍上去塞。这还得塞的行。这个不分其实，这还得回去还得掉线头，回去他也不这玩意不应该不用这3项链不用分，他回去掉小锯掉线头还得。为什么要掉线头？这样就是反掉转得掉。反正这么个大体就这么意思就行啊。好。然后盖上那个盖行了。不对，俺说。